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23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什么新闻重点。南环的民霸克路桥溪底变道，因为昨暗山区落大雨，又搁予涂石仔淹掉，交通中断嘛停班停课。今仔是金门823炮战65周年的纪念日，总统蔡英文去金门对书，嘛强调讲无823的胜利，就无今仔的台湾。高雄有桥倒摆民众驾车货车弄到滑倒，用驾驶要求赔偿，有未接人红骗，警方呼吁民众爱特别细腻。新闻一开始来看8月初哦，落大水雨，南环的民霸克路桥的港港铁变道，予土石流淹掉，无法度通行。伫8月11才打抢通哦，无想到讲昨暗山区又搁落大雨，边仔溪底变道又搁予土石流淹掉，造成高雄桃园复兴、拉福兰甲梅山3个所在交通中断，所以嘛停班停课哦。驾驶干部单早起嘛赶紧去现场处理，什么时阵会当来抢通呢？目前搁评估。土石流伫南怀公路民霸克路桥的便桥附近四架楼，日暗时6点半，因为山区上大雨，又是起土石流，这土沙甲土煤一声就甲便桥附近的溪底便道拢淹起。公路总局伫日暗时7点紧急宣布封路。复兴以上的孩子就都先留在家中，然后等到变道修复的情况，然后学校再看。状况如何，再进行学生的安置。溪底全部拢是土煤甲大石头，土石流造成积沙差不多7公尺深，溪底便道嘛拢予淹起。高雄桃园区的复兴、拉夫兰佮有梅山3个里对外交通拢断闸。8月23停班停课1天，公务单位一透早就出动6台怪手去清土煤。先将在修复中的干便桥紧急来搭设这个护工板。那在今天早上。有机会提供部落的人员可以用步行的方式来进出。人民的期盼是说，希望等下一定要尽快让他们的，因为有些生病的人一定要下来。那还有农特产品的部分。大台机具无用甲钢棒吊去便桥顶悬，铺一条临时予过路人使用的紧急步道。23透早10点开始启用，予民众会当过。安那便道第时会当抢通，目前搁咧评估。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再来看台中市5车区5南路有一间资源回收厂，昨下晡火烧，烧到暗时10点外才受到控制哦。今仔早起消防人员嘛搁伫现场的处理，惊讲火会搁烧起来。环保局是表示讲，会以空污法甲水污法来处罚业者，相当哦是当罚800万。经过8月22规日的灌救，台中5车这个回收场已经无明显的火势。不过附近的居民想起火灾迄当时，毋但游玩真惊吓，火灾造成的空污嘛，互人无法度忍受。管理放进去啊，伊拢会漏尘啊，拢漏尘落来安尼啊。台中5车5南路这个资源回收场，伫日下晡2点左右传出火焰，火势大甲二手线直冲高烟。消防人员动员14个分队，超过100名警察移消去到现场，一直到暗时10点外才把火势控制掉。因为现场的温度尤原真高，消防人员唔敢大意，23继续灌水甲降温。塑胶粒，还有那个保特瓶这些可燃物，然后燃烧之后温度会相当的高，货柜物因它比较长，所以比较那个水线比较难攻击到里面的火点。这场火焰冲高烟，毋但有歹片的塑胶味，伫远远几若公里外，就会当看到乌烟。台中市环保局也高中监测，初步研判这场火焰已经造成严重的空气污染、加水污染，拍算依法开罚。一般的环境里面我们背景应该在10微克到20微克之间目前确实昨天的到现在应该都是偏高的。台中市环保局表示，针对业者囤物件、管理不当、低速火烧产生一粒的污染物甲歹味，会以违反空污法相当罚500万。另外，消防废水无处理好，造成污染，会以违反水污法相当罚300万。那这届起火原因是啥物？消防局表示，要搁爱调查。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是金门823炮战65周年的纪念日，总统蔡英文今仔亲身去金门的太武山公墓来主持
对数的典礼哦。这嘛是总统蔡总统第3届，嘛是伊任内最后一届主持。今仔早起，国民党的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嘛有去参加。中岛总统是甲老兵，还有遮家属做伙食饭，嘛表示讲真感谢。总统强调讲，无823的胜利，就无今仔日的台湾。嘛承诺讲，政府会继续来照顾遮保家卫国的战友。首相亲身去献花献歌念香，总统蔡英文甲国防部长邱国正、国安会秘书长郭立雄23去到金门主持823炮战胜利65周年的对叙典礼，向殉职的将士致意表示哀悼。这是总统蔡英文伫咧2019年、2020年以来第3届，嘛是任内最后一届去金门太武山公墓主持对叙典礼。尤其这阵中国拄啊伫台海周边军演结束，两岸情势更紧张。因过823炮战，互人当作是咱国的生存之战，国军展现保卫国家的决心。朝野的政治人物拢正关注金门的和平。国民党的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嘛有去参加典礼。迄当阵参加抗战的老兵甲眷属，嘛拢有受到邀请去参加。规个典礼是办甲真庄严。蔡英文阁亲身向老兵致敬，嘛甲眷属小招问。随了总统蔡英文甲老兵做伙食饭，致辞阁讲到，若无823的胜利，就无今仔日的台湾。国军会延续823的精神来保卫家园，维护台海和平。政府嘛照顾这阵英雄。当我们今天在这里纪念823胜利的同时，务必要提醒自己的今天的稳定繁荣，都是来自于在座的护国英雄，以及每一位为了守护家园而牺牲的英烈。记者黄祖杰、林志坚金门报道。早起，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嘛去金门的太武山参加对叙活动，也毋过并无甲侯友宜做伙出现。郭台铭是讲到两岸关系，伊强调讲两岸的交流，政治的基础就是一种国标有利共识。另外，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郭文哲今仔早起是去台北圆山的中历史，伊是讲到讲两岸着爱增加交流。 23号早就到城隍庙拜拜祈福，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随后到太武山来参加823战役65周年追思活动，甲总统蔡英文共台，两个人互相点头。侯友宜讲，蔡英文有甲伊讲一声加油。侯友宜是再度向金门的居民来致意。我们非常感佩，也追思当年在金门的金门牺牲奉献奋斗底下。 捍卫了中华民国的安全，守护台湾的家园。另外一边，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是到太武山的无望再举来翕相，随后到金门县议会，不过却拄到民众抗议。他要独立，不是你说了算，今天独立，你说了算。郭台铭无受到影响，再度来讲到两岸关系。诚实面对当年开启两岸交流的对话的政治基础，那就是。 一中各表，9·2共识，接受各方各自表述的立场。甲郭台铭、侯友宜无同款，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是选择到台北圆山的中历史来主张这个两岸爱增加交流。我主张降低两岸的恶意螺旋增加交流对话，优先处理民生议题。我们的立场坚定，但是也保有弹性。 这才是确保和平的途径。对着郭台铭讲，想要来约啉咖啡，郭文哲是讲要啉会使，大家拢是朋友，本来就无什么条件，轻松就好。记者王良、张子嘉、陈佩瑜，金门台北报道。中国对台军演国际嘛拢真关心。德国外交部长贝尔伯克就公开表示讲，反对任何一方面来改变台海现状。 另外，瓜地马拉总统当选人阿雷巴诺伫选调了后接受访问，嘛表示讲伊无拍算要甲台湾断交，也毋过伊是认为讲绝对会当齐甲中国来建立良好的关系。中共伫台海周边的军演结束，不过并无停止了台。国防部23公布，征调强机6台次、强舰8台次伫台海周边活动，对中共的军事动作。 德国外交部长贝尔伯克在这边表示，反对中国武力犯台。Any unilateral change in the status quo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would be unacceptable.
even more so if this were to include coercive or military means. 贝尔伯克是伫咧对欧洲帝国的演讲中，强调印太地区对欧洲的经济重要性，也表示全世界有一半货柜船军有通过台湾海峡，以挺台海和平，批评中国对世界基本的原则所造成的挑战，也点名一寡科技出现倾向中国的国家。We see how numerous countries are pivoting more towards China. Often, this is due to a lack of alternatives. We would like to change this. 中国的影响力愈来愈扩大。咱国的中美洲友邦瓜地马拉总统当选人阿雷巴诺，伫选后接受路透社专访时阵讲，伊袂甲台湾断交，但是认为同时甲中国发展关系是绝对会使的。No vamos a ser el primer país que tiene un marco de relaciones constructivas con ambos, con la República de China y con Taiwán, tener buenas relaciones con la República de China y con Taiwán, y lo haremos en el marco de nuestras relaciones diplomáticas. 阿里巴诺表示，袂伫咧两边之间做选择，但是瓜地马拉的私人企业拢有兴趣扩大甲中国的关系。但是路透社特别伫咧报道中讲，中国伫拉丁美洲的经济影响力慢慢伫咧扩大。不断边缘化台湾伫这个区域的外交努力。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网甲昆明街320巷有一个工地，伫8月20日时，边仔道路放弃，虽已经补好势路，也毋过因为落大雨又过积水，里长是食不满。监管处表示讲，这是一个都市更新案，并无受到新法规的规范，所以针对排水系统无特别的要求。也毋过考虑到公共安全，因会来要求建商都要甲排水系统做好。已经把土补好了，还在等于说排水不良吗？台北市网甲昆明街320巷有一个建业工地边的路，20发生路边规个凹落去，面积差不多一个车身遮尔宽，好佳在无人受伤。但是路拄则铺好，又搁发生淹水的情形。里长讲，对建商处理代志的态度真不满。天坑当天，我来现场，负责人就跟我说落大雨啦，地基掏空啦，这无立即的危险，这无虾米啦？难道出了事情，有人出事才叫做有事情吗？不管是大建商、小建商，包括里长们，我们要尽的是社会责任，不要等到发生事情再来想说这责任归咎于谁。里长也讲，这已经是第2遍出问题。顶回是路公梅甲下水道塌掉的，就已经真喊嘛。希望市府好好监督所有的工程。监管处是讲，这件案件是都市更新案件，适用较早期的旧法令，对排水系统并无特别要求。但是这件案件涉及到公有土地加私有土地共同开发，具有公共安全的考虑，会要求建商先做好排水系统。针对个案，我们会要求建方承造人这边先把这个区域的排水系统先把它做完整。目前来讲的话，它并不完整，所以才会导致说下了大雨之后，它的排水不顺。议员是要求监管处应该要求施作的厂商是做好排水系统的设施，维护安全，并且通盘检讨所有的都市更新案件是否有这种情形。记者综合报道。前几天，伫台北市南港高港的头前，有一个3岁囡仔骑用脚推的扭扭车过车路，结果互一台轿车撞到，是真危险。加载人是无安怎？警方是表示讲，这个驾驶伫路口无先停落来让人先过，上济是当罚6000块。也毋过，这个囡仔其实嘛袂使骑这款车上路，所以家长卖互处罚。这个查甫囡仔骑这种扭扭车，想要过车路。突然间有一个轿车撞过来，这个查某囡仔被弄到倒伫咧涂骹，命是家己骑起来，惊甲赶紧走去人行道，家长是缀伫咧后壁。吓一跳啊！怎么是隔壁的孙子啊？我会吓到啊！对啊，我特别注意一下了。这个查某囡仔只敢若3岁，离夜6点多，伫南港高港头前出车祸，因为伊架车骑去咧板尾线，想要过无正顶的路口。开车的驾驶敢若是悬机差，无去注意到，该弄到。汽车驾驶涉及驾车行经行人穿越道，有行人穿越不暂停礼让行人先行通过者，处新台币1200元以上6000元以下罚款。除了驾驶无先让人过，相关罚6000。
这个查某囡仔骑的这台蓝色的扭扭车，警方表示，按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是禁止骑在路的，若无相关会当罚500。民安团体也提醒讲，做家长的爱较注意。本来就要去知道说这样子的一个不属于这个范围单的车道上，本来它不是交通工具，去激励家长不应该让孩子使用。那如果要，就请他到人行系统里边来启程。囡仔因为较细汉，要过车路，危险性真悬。尽管基金会表示，家长带囡仔过车路，唔爱陪伫咧边啊，也要知影像这种囡仔车，唔是交通工具，是袂用骑在路的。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这礼拜六高雄有一个民众赛车，明明是无弄到人，所以一个骑奥多拜的查甫人录起来，讲互伊弄到，要求3000块的赔偿。这个驾驶的赛车的民众就互伊500块，嘛去派出所报案。后来警方是查到讲，这个查甫人用同款的手法已经骗袂少人咯。对监视器的画面来看，车根本无弄到人，是家己假跋倒的，所以嘛提醒民众就要特别注意。3点半白色货车伫青顶道外，有一个查甫人骑奥多拜对伫边啊。货车驶走了后，奥多拜就开始害，落尾伊吹油去甲丢，指控货车甲压着，要伊赔3000块。后来是因为我去报警，警方那边已经有案底了，才知道说他这个是惯犯了。我的用意是想提醒其他人不要再受到这样的伤害了，因为如果没有遇过的话，确实是会很慌啊。赛货车的老先生表示，对方甲伊录两个路口，伊也无感觉到有甲压到。看别个也是看到这个查甫人骑奥多拜骑无载着累残，落尾有甲伊录来要讨赔偿，也因为一直甲哥哥甜，就先互伊500块。烦恼讲会防震定时车好多走，就去派出所报案，落尾要去路口调监视器，却发现讲这个骑奥多拜的查甫人根本就无安怎，才有可能是假跋倒要讨赔偿。看那个碰撞的力道嘛，如果碰撞的力道很大，那当然就是真的嘛。但是有些很像你一看就知道，它其实就是轻轻擦到，但他就是假装很严重，对，那个就比较像假摔这样。怕对方指责肇事逃逸，特来告知警方上情。为该名男子向警方表示不愿意追究。老先生表示无要追究，这案件是无成案。警方表示，若当事人愿意搁再报案做笔录，会当依照涉嫌诈欺罪，甲假累残的查甫人移送法办。也提醒民众，若准当到类似状况，就要报警察，千万唔通私底下和解。记者综合报道。后礼拜学校就要开学咯，卫生福利部的食药署今仔公布今年上半年学校营养午餐的稽查结果哦，有一件超过防腐剂超过标准，另外有一件调味料过期哦。另外，新北市卫生局接到民众的检举，讲泸州有一间咧卖猪火锅肉片的业者，亲像甲猪肉淋掺伫羊肉内底卖。卫生局会来进行检验哦，若是查到造假，嘛除了处罚，嘛送地检署来侦办。稽查人员到新北市泸州这间市场打翻进行稽查，因为卫生局接到民众检举，这间专门卖火锅肉片业者疑似挂羊头卖猪肉，羊肉是用猪肉掺的。稽查人员已经将相关产品查断检验，那检验结果是为参造假，除了标示无实在，会依是案罚4万到400万，也移送地检署侦办。倘涉参伪假冒的话，严重可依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15条第1项第7款，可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的，并科新台币8000万元以下的一个罚金。另外，为保障学生囡仔食校园中昼顿卫生安全，卫福部小署也公布今年顶半年全校校园营养午餐稽查结果，总共稽查1515间业者，结果有一件正规啊产品防腐剂超过标准，也有一件桃园市一间国小的灶卡库存的牛头牌红葱酱过期。调味料的部分，我们是在桃园市的一所自测厨房里面去稽查的时候，发现在架上这个调味料已经过期了，所以我们现场就已经请他们处理。小署强调，校园营养午餐查核重点，包含现场作业环境、工作人员卫生等项目，佮体验中昼顿成品甲半成品。等到月开学了后，佮会展开下半年稽查行动，来确保学生囡仔食品卫生安全。记者综合报道。什么拢会起价哦？即马嘛传出讲沙白鱼哦愈饲愈少。台南将军乡的青山渔港正出名的沙白鱼领干，最近哦嘛会起价。有人认为讲可能是有真侪人哦，拢甲稳仔摕来种电，也毋过农业局是表示讲原因是真复杂，毋那只是种电尔尔。沙白鱼开只变爱吧，
经过拍过、搁生过，落顶煎或者是过粉类钱，真好的口感，搁有一点仔咸香，嘛是袂少民众的上爱。因为受到养殖面积减少，真有名的沙巴鱼领嘛点点起价。少年仔唔当来学，唔当来学饲，啊，变成饲来愈来愈少，啊，长辈吼饲家拢无法度啊，退休，啊，所以讲量减少，吼，啊，即马减少就是讲大家搁要爱沙巴鱼，啊，价钱愈抢愈悬。好，沙巴鱼吼，逐项都起，唔定我鱼领起，鱼肚也起，鱼皮也起，鱼丸也起，无所不至起。将军区的青山渔港边啊，业者伫大日头下骹来拍沙巴鱼领，壮观的画面嘛成为渔港上特殊的风景之一。不过近年来的外团因为受到禁电甲气候的影响，还有饲料、电费、工资等等成本又搁增加，沙巴鱼养殖面积对过去5000公顷，到现在敢若剩3700多公顷，减了将近1/3，嘛互沙巴鱼的供货量减少。因为受到这个气候的影响吼，还有一冬无落雨。啊，所以造成阮而家将军7个关门才饲鱼啊，水拢减到4-5度，所以伊的成长较慢。在市场机制下，微物上涨是合理的，多数的消费者也能接受。但是虱目鱼本身的价格相当稳定，至于虱目鱼的养殖面积会受到养殖者本身条件、市场机制需求的影响。农业局是强调，沙巴鱼供货量减少的原因是真济，咱拢讲是供电产业的问题，并且沙巴鱼对头甲尾都会使取用，鱼肚其实早就起价过。现在上得民间美味的鱼领，嘛难免随着供需的影响对咧调整。记者郑云台报道。一个69岁吴先生哦，今年7月底，常常脚麻无力，佮会痛，脚的枕头啊拢变乌，去看医生哦，发现讲是急性的机体欠血。医师是表示讲，这款症状若是5到12点钟内治疗的黄金时间哦，严重可能佮爱脚手术掉。有高血压、糖尿病甲西药脂的吴先生，今年69岁，西药脂差不多是13年，血管健康程度已经比一般人较歹，加上因为真爱食烘的物件，这一年来，脚周边的动脉5摆塌掉咧，亲像咱急性机体欠血，爱伫黄金治疗时间6到12点钟看医生，经过治疗，上严重爱将脚切断。脚趾头啊，不能弯啊。会痛啊！我就觉得说现在就塞住了，然后整个脚趾头是黑的。像他洗肾的很多患者，其实都是直接切掉了。今年7月底，吴先生起床了后，常常感觉脚麻无力，会痛，马上看医生。诊断了后是急性机体欠血，病院透过新型机械性血栓清除导管的高效转速，有效剥离塌掉的血管，拍通塌的部分。甲传统治疗用开刀方式会有大的空喙比起来，这卖治疗方式就甲注射同款。他只要打一个针进去，放个小小的管子，2到3个毫米这么小的这个管径，就可以完成所有事情。那病人来说，术后也没有什么伤口的部分。不用担心糖尿病啊，就是伤口照顾。相片当中的脚趾头看起来乌青，其实都是急性血栓。患者出现痛、摸袂到脉、脚麻、脚丝白甲白叮当这症状，医生指出，安尼患者免家己停用抗凝血药物，都算治疗过，当然是可能会因为年岁、生活习惯这问题佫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婚姻关环保局为了鼓励民众中原拜拜，减少烧纸钱造成空气污染，除了继续推动纸钱集中处理，嘛甲4大超商合作，鼓励民众捐钱予弱势团体来代替烧纸钱。中原咧要到真侪店面、企业也是民众要办普渡，拢会烧纸钱。不过为了推广减量，这几年有未少县市会甲便利店合作，以供代金，民众会当甲原本要买纸钱的费用，直接捐予社福单位。会使的啦，你咧捐互因，人伊遐大家嘛较好啦，大家嘛照当啥物。所以你也当接收啦哈。可以将购买这个纸钱的预算透过4大超商来做捐款的动作给需要帮助的弱势团体了。婚姻关环保局表示，原来义工代金的政策是对2020年开始推动，鼓励民众去4大超商，甲原本要用来买纸钱的费用直接捐出去，甲做善的功德留伫民间。对一开始收到5万多块善款，再开办1年就提升到10多万。那统计到目前为止，已经收到442笔大概25万3000元的一个捐款。
那云林县政府，我们把这一笔捐款目前是帮助给这个创世基金会还有小天使的一个发展协会了。环保局嘛讲，推动义工代金主要是希望减少国口烧金纸的状况，另外就是要减少空气污染。环保局嘛推动纸钱集中处理，较袂去造成环境问题。去年纸钱集中处理的量，就对原本的4.7吨成长到200吨。普渡单位若有要申请，得当免费清运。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巴基斯坦的山区有真侪人拢靠流浪出入。昨早起有一群老师佮学生坐一台流浪，驶雄雄转去，有8人掉伫空中，抢救15点钟才甲全部的人拢救落来。宽阔的山谷之间有一台缆车吊伫咧半空中，巴基斯坦有一名老师甲学生，日日甲普通时同款，坐缆车要去巴塔戈兰偏远山区的一间学校上課。無想到講坐到一半，一條纜索突然間斷去，2個大人、6個囡仔伫咧纜車內面等人救。इस वक्त आला हुकाम से आपकी क्या दरख्वास्त है? वजीर आजम भी यकीनी तौर पे आपको सुन रहे होंगे। मुझे दरखास्त कोई नहीं आती जी, सब लोगों को और इंसानी हमदर्दी आप हर किसी जानते हैं और मुल्क के इंतजामिया भी इस हादसे के लिए करे और ये तो आप जो खुद सोच ले।纜車離地面有274公尺懸，加上正着急伫咧邊仔祈禱，直升機想要挖起救，因我也擔心風險下風。可能會互纜車害甲真嚴重。好佳在纜車伫咧天頂吊要到12點鐘了，總算吊掛出2個囡仔。不過天愈來愈暗嘛，救援的任務也愈來愈困難。अंदाजा हुआ कि एकदम हुआ क्या था कि जिसकी वजह से डोली एक तरफ झुक गई? कुछ आपको अंदाजा हुआ होगा? बस कोई पता नहीं है जी, ये तो रस्सी टूट गई ना। गुलफराज, आप अपना ख्याल रखिएगा और हम आला हुकाम तक, वजीर आजम साहब तक भी आपकी ये रिक्वेस्ट पहुंचा रहे हैं, ये गुजारिश कर रहे हैं कि आप लोगों को जल्द से जल्द यहाँ से रेस्क्यू किया जाए। 要是先甲纜車的鎖仔綁好固定，可以袂震動，結果橫扭一條鎖仔過去，甲人一個一個救來。上尾救出來是2個大人，也互全國佇咧電視機頭前關心的民眾，大家心情較放鬆。伫咧巴基斯坦山區，民眾甲學生主要攏是靠纜車來回學校甲出發。不過這款纜車逐年攏會傳出因為維護了無好，造成乘客受傷或者是死亡的事故。記者綜合報道。南歐火燒山火一直在拖，在希臘的邊境發現20個人的屍體，當局是認為這有可能攏是非法的移民。消防車開正緊，要去東北部邊境埃弗羅斯的阿萬塔斯村拍野火，不過情勢真危急。當局也發現已經有人被燒死，真濟中東甲亞洲的移民攏是經過埃弗羅斯過去土耳其。Με δεδομένο ότι από τις γύρω περιοχές δεν έχει υπάρξει καμία δήλωση εξαφάνισης ή αγνοωμένων κατοίκων, διερευνάται το ενδεχόμενο να πρόκειται για ανθρώπους που εισήλθαν παράτυπα στη χώρα μας。附近的港市亞歷山德魯波利斯已經有大船在咧等，幾60位病的病人被疏散到這。北部帕尼薩山野火烏煙冚在咧首都雅典的天頂，在土耳其西北部加納卡萊聖森林野火也閣在咧燒。附近6個村加納卡萊空軍指揮中心也閣當地大學攏撤離。歐洲、亞洲之間船隻來回的重要航道，連隻馬爾馬拉海甲愛琴海的達達尼爾海峡航班也停來。意大利當局日日對全國27個主要城市內面的16個發高溫紅色警戒，包括羅馬、米蘭加佛羅倫斯，有超23個溫度會升高較懸。法國第3大城里昂日日透早記錄到攝氏27度的高溫。科學家認為，在氣候變遷的影響下，西班牙、意大利加葡萄牙也因為高溫大受強風，四會發生野火，和消防員走維護。公司新聞吳文玲編輯。上新的數字顯示講，法國通貨膨脹率是4.29%，也毋過有主審單位所發現講，今年法國中小海文具用品起超過1成，對真濟家庭來講負擔是真大。有主審團體嘛發現講，最近3檔需要幫助的家庭人數是增加3倍。在通膨的衝擊之下，這囡仔受到這精心挑選的文具用品有偌歡喜咧。Ouais, déjà, et donc du coup la facture elle risque d'être salée et du coup je m'attends à prendre cher à la caisse, mais bon, 10% sur une gomme à 1 euro, je sais pas si on le ressent vraiment quoi.
法国家庭联盟23公布针对109个家庭的调查报告，为2023学年开始，中小学学生的学习费用起11.3%。这份报告甲发予低收入户家庭的学校开学补助金同一天公布，补助金比去年同期增加5.6%。Donc la signification, c'est évidemment cette inflation qui vient impacter lourdement les familles. Et un jeune de 18 ans, elle est seulement de 9%, si on prend ces chiffres. Alors qu'en réalité, le coût à la rentrée et tout au long de l'année, il est pour nous au moins 2 fois supérieur. Je ne pourrais pas vous dire, on a évidemment une augmentation monstrueuse presque du nombre de personnes qu'on accueille globalement au Secours populaire et à Caritas. Pour vous donner un ordre d'idée, au Secours populaire, on est passé de 7000... 这秋天开学时阵，小学生的全套用品平均的钱是233欧元，相当大票8000块，比去年的190欧元增加13%。高中生371欧元增加3.5%，高中生417欧元增加3.15%。服装甲体育用品销售冲击增加12%，文具15%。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来看印尼有劳工去大都市做事，结果互头家苦毒。这头家是真恶质哦，唔那甲伊性侵害，佮定定起骹动手，嘛真变态哦，爱伊啉狗尿。这年过分，煞一互判4年半尔，互真侪人真不满。Saya direndam air panas. Kalau kemudian saya dirantai 2 kaki, tangan kaki sama sebadan sampai leher pun diikat pakai rantai, sampai diborgol, dijedotin ke tembok, lantai, makan tidak beraturan, makan sehari sekali, kalau masih lapar suruh makan kotoran anjing, terus sekarang membekas, masih berasa gatel, terus sakit, kepala sering sakit-sakitan juga mengenang kejadian yang lalu. 想到头家苦毒迄段伫地狱生活的日子，福迪玛大声哭出来。来自蛇尾24岁福迪玛，去年4月为着帮厝内行钱，伫面册找到家属服务的工课了后，一个人去甲加达。想不到这是伊踏入地狱的开始，有其他同事讲偷摕物件，刷到雇主苦毒性侵，甚至逼伊来啉狗尿。经过8个月的拖磨凌迟了后，伊1星期都无趁到，就走回去厝呢。Nah udah paut muka, udah nggak jelas sini, karena banyak benturan sini sudah sumbing, apalagi tangan hitam semua, sundutan-sundutan rokok itu banyak, kaki hitam udah belah. ngalir nanah bau busuk。福迪玛的老母讲，伊伫透早3点外看到查某囝转来，看到伊用修理甲毋正人，赶紧叫翁婿起来斗相共，送查某囝去病院救治。伊的老爸嘛去报警，真紧就抓到施暴者。审判了后，顶个月70岁头家因为苦毒判4年，头家的翁婿查某囝和另外6个同事判3年半。不过对福迪玛来讲，伊认为和家己受的痛苦比起来，因付出的代价伤过轻。公视新闻张路平编译。过来消息来看，今日开学咯，桃园市的客运业者目前是因为找无驾驶头毛的少，107条的学生专车的路线恐惊着需要调整哦，甚至要取消。市政府是表示讲，已经有请客运业者针对市区的公车、甲学生专车司机的调度来做调整，会尽量来维护学生的权益。客运的司机无用咧载人客。桃园的司机目前欠免270个人，加上高中以下的学校8月30开学，目前有107条学生专车的路线，8面会减少或者是合并。虽然交通局每个月增加补助驾驶员1万块的薪水，业者嘛增加待遇来招人，不过欠人的情形煞是无改善。客运业者讲，薪水有改善，流失的速度有降低。在客运业这个环境，它的压力比较大。现在政府已经有相关的一个补助，能够提高这样子的业务，也减缓了驾驶流失的速度。负责处理学生专车的桃园客运，目前司机嘛欠190个人。市府讲已经请客运业者伫市区客运甲学生专车的司机做调度，会尽力来确保学生的权益。
原则会朝向透过既有市区公车路线在尖峰时段增加班次，或者是学生专车路线整并的方式处理。本局也会站在学校以及学生的立场，持续与桃园客运协商中，务必维持学生上下学的便携性。桃园市政府表示，学生专车是市府多年来为着要协调高中生上下课方便，所以伫上下课的时段，请桃园客运以公车的形态来载学生。学生只要用因的学生卡来付钱就会使。嘛捌考虑过用游览车来载，不过高是补贴的费用都要一亿，是无法度负担，所以请客运业者继续开学生专车。未来嘛会看情形调整上下课时间公车的车帮，让学生读册交通会当较利便。记者综合报道。这件化严重哦，各县市拢有提供生育津贴，也毋过哦，宜兰县一胎是补助120块，更有2000块的产检交通费，金额是全国第2少的，只比苗栗较济。县政府即马拍算讲要甲津贴提悬到15000块，也毋过哦，地方的民代是认为嘛是无啥够，因讲哦一胎补助3万块才差不多。护理人员抱红婴仔起来换尿珠啊，这件化问题严重。全国各县市政府拢有发生育津贴，希望提升生育率。宜兰县的生育津贴目前一体是12000块，加上2000块产检的交通费，金额伫全国刚才坐过苗栗县的1万块，县政府按算要甲提悬。生育津贴的话是12000，我们明年度争取到15000。那虽然增加了这个金额，不是没有办法满足到整个人的需求，但是我们会持续来努力。根据县政府的规划，宜兰县的生育津贴会为12000块提悬到15000块，再加上2000块的交通费。即马就等县议会年底通过明年度的预算，就会当上路。不过有民代质疑讲，调整的幅度也无够，应该要直接调到3万块。这次的生育补助啊，这样我觉得还是太少了啦。以县府的财政可以应该一胎到3万块。那敢若看东部宜兰花莲台东，花莲的生育津贴一体是2万块，台东生头一晚嘛有3万块。就算宜兰县调悬生育津贴，甲花东来比也是差真济。实际访问家长对宜兰县生育津贴调整的问题看法是真无共款。这1万多你会觉得太少？应该不会，因为现在像小朋友读幼儿园啊，所以等于是幼儿园那边会有补助啊，就是学费很省很多啊。如果可以的话，当然会多少有点帮助。对啊，现在的物价都上涨了。根据县政府的统计，宜兰县的人口数已经伫咧45万人以下。2018年出世的红婴仔是3055个人，这几年逐年伫咧减少，去年敢若剩2378个人。对外界期待调悬更较侪生育津贴，促进生育率。县政府讲，因为资源有限，生育津贴调整的幅度才会受到限制。不过会当透过增加公托会当收的人数，加增设亲子馆，提升照顾幼囡仔的品质，增加少年人生囝意愿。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花莲市自由街停车场，因为土地所有权的问题暂停营业哦。花莲县政府最近重新来申请土地转让，目前嘛定位109个停车格，嘛来使用智慧收费的系统，即马停车场已经重新开放了。也毋过哦，花莲市区计共无够2000个停车格，伫休困的时阵哦，要找停车位是真困难。这是花莲市收费停车格上侪自由街，今年5月因为土地所有权毋是县府向禁止停车，即马县府已经完成移转，重新为109个停车格，搁且自动化收费系统甲进行报道。预计会在9月1号开始就开放使用。那未来这个区域的停车的方式都采用这个智慧停车线上支付。那民众可以在离场的时候，就是在我们这个智慧停车柱上面的QR code 扫。目前也咧装智慧停车条，9月初以前停车拢免费，改做智慧收费，是毋是对所有年费该站的使用者拢方便呢？中线设进程度虽然优先，但过是毋是安全？他现在改智慧收费，对你来讲方便吗？这样子最方便。人行道的部分，像我们小朋友推车啊，然后我们走路，一般大家也不会跟那个汽车这样挤来挤去。花莲市区路边公家收费停车格目前有1949个，平常时应付，啊，不过假日就都无车位。要彻底解决这个问题，恐怕需要更较侪空间。我们也有一个私人设置停车场的奖励的一个规定啊，那也就是鼓励民众来设置。其他的部分就是在这个公有的停车场用地是不是去做一个逐步的开放？县府强调，智慧停车收费是出税，未来包含东大门、中山路、北平街路段拢会装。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台东的富公渔港哦，未少民众来遮钓鱼是钓好到小报，也毋过哦，附近的环境煞愈来愈垃圾。有民众嘛反映讲哦，来遮已经钓无啥鱼咯。港区目前的征收，未来哦嘛按时要来成立钓鱼的专区，好好来做管理。台东富公渔港即嘛当时钓白鱼的时期，尾仔嘛未少民众拢去东华捕花钓鱼啊。毋过今年去遐钓鱼的人，发现鱼仔减少，钓无啥鱼啊。怀疑是环境改变，加上可能有粪扫流入海，鱼仔拢袂活来。毋知是地形变啊，是安怎吼？流水嘛无好啊。因为富公渔港都捌发生过真侪粪扫的情形，钓鱼协会也佫发起捡粪扫的活动，毋过也是无法度解决捕花粪扫真侪问题。即马渔港当咧征收，官府按算年半征收好势了后，要成立钓鱼的专区，委托团体来管理，以使用者付费为原则，提供一个安全较好的环境，互民众会当自在伫遮钓鱼啊。把这个制度先做完之后，后续才会公告这个钓鱼专区，那也避免一些游客或是用港人员的相关的安全哦。渔业科强调讲，钓鱼专区成立进前，也是无鼓励民众去遐钓鱼啊，已经用协调海巡安检所来看到，另外卖安检时期来处理乌白蛋粪扫的情形，那违者会以废弃物清理法罚清2块至6000块。记者综合报道。咱国内有10大的文旦产区哦，8月中就开始采收。今年文旦哦嘛拍入去超商的市场，阁有8岁的油通买。嘛因为中国禁止文旦进口，咱的农业部去年开始哦嘛甲文旦外销到英国咯。来到连锁便利超商，会当直接买到1袋啊2粒的新鲜文旦。若讲感觉剥皮伤过麻烦，会当买已经切好果子肉的小包装。国内文旦产区为分嘉南到苗栗新北，再搁到宜兰、台东、花莲，8月中下旬开始陆续采收。伫农粮署辅导媒合之下，今年会当伫连锁便利超商一概买到10大产区的文旦。10大产区礼盒的概念，那是来自一个像我们唱片的那个精选集，然后这是把最好吃、最棒的收在我们这个10大产区礼盒里面。全台湾文旦生产面积3816公顷，今年产量有果是7万多吨，比去年小可成长1%。农粮署表示，今年小果较济，品质较好。中国伫去年8月禁止柑仔类的水果蔬果，包括文旦。农粮署表示，确实有冲击，但透过加强行销甲加工，已经稳定市场的绩效。今年继续拍拼，嘛强调全世界有真侪其他的市场。中国并不是全世界唯一的市场，今年到目前为止已经出口173公吨，当中啊，英国有2.4公吨，以前我们根本没有尝试过卖到欧洲那么远。农粮署表示，过去当年大约出口文旦是4-5千吨，中国禁止了后，出口量减少1-2千吨。认为这颠倒，互国内调整产销佮转型。这届合作的连锁便利超商有4000多间分店，10大产区组成的文旦大联名，希望以各地酸甜回甘无共气味的特色来抢攻民众的胃。记者林仁丹从卫新报报道。来看机器人的新技术哦，今仔开始伫台北南港的展览馆举办的机器人甲自动化设备的展览，有真侪新的科技。刚刚伊推出的膜抛光的机器人哦，化声就当开始操作。佮有啥物款厉害的机器人，咱做伙来看卖。请进行水五金的研磨。这台机器人接到无音的指令，随开始搓磨、幼磨，透过软硬体整合的技术，会当甲比白铁啊定3倍钛金属的蓝钢关节磨甲更加久，互伊使用期延长到30年。另外，这像灶卡或者是便所所需要的水五金的器材，会当用伊来磨甲较幼。例如说，我们这边有很多的这些水五金这些东西哦，它只要把那个形状把它设定好了以后，它在里面手臂会自动去找到不同的工件、不同的刀具来做磨。讲起伊讲，这台世界首创的磨油的机器人，已经吸引国内外真侪自动化设备的大厂。伊的特色是透过语音，就让伫咧5秒钟内，无需生产线制作流程。
就连要换生产线也只要1点钟。现场吸引大家注意的，一共这台全台湾首创上快速组装的观察机器人，透过伊多调式的组装，会当配合少量多样或者是弹性的产业需求，会当运用伫咧手机、3C 产品的生产线，完成组装或者是焊接检测等工作。从第一轴开始组装到最后一轴，它所有的工序大概就要花掉1天的时间。像这一只6轴的手臂，我组装5次，所以说每一次1分钟，我只要5分钟就可以快速上线了。辅导或者是说寄转给相关的厂商了以后，可以来提升我们在机器人的这个产业方面的这个技术的能量，然后在全世界在智慧制造的这样的一个趋势底下能够在商机方面可以占有一席之地。经济部技术处讲，根据市场调查机构报告的预测，全世界工业机器人市场的规模，2028年将会增加到814亿美金，甲去年比是并倍成长。希望透过这边的展览，协助机器业者设立高阶市场供应链，让因伫国际竞争更较有优势。记者综合报道。科技的进步是真紧哦，用上的地当来控制电脑甲手机，嘛已经毋是电影的剧情咯。美国有一间新创公司已经在测试的阶段，因找来一个伫澳洲墨尔本手甲骹拢无法度振动的病人，互伊来使用一套系统哦，用上的来传信息，比正常人用派更较紧哦，可以当省电动。这套系统是有机会当伫明年摕到上市的许可。63岁戈尔汉得到俗称渐冻症的运动神经元退化症几啊年，伊呼吸道的筋膜甲骹手已经袂振动，连话拢讲袂出嘴。自从伫脑部放一片脑机界面 BCI 假牙了后，伊就透过大脑意念对电脑下指令，引进网络发送信息，加算电玩游戏。Every single time he keeps on getting better to the point where now he is, and it's like so instant. I just feel like I type slower with my hands than he does with the BCI. So. 新创公司Simcran研发的脑机界面技术，将信号感应器放入脑内，佮接收转移大脑资讯，佮传达到胸腔皮下接收传送器，透过目睭人对视功能，佮使用者意念对因正做用词的动作，如何将意念正做词的指令呢？伊动骹手用手指头伫桌顶画箍仔，电脑就知影应该爱试。起初练习的时阵，一摆就要用2.5秒，即马减少到0.5秒。So 0.5 seconds between a thought and a click. He hasn't said anything bad, so I'm assuming that he likes how the system goes and how it works. Do you have any regrets about using the stent rod, and if anyone was in your same situation today, would you tell them to do the same thing? 马斯克的神经连接公司研发的脑机界面使用风险较悬的开脑手术放入去，到即马无得到试验的许可。2年多之前，首先得到核准试验的Simcran脑机界面是利用微创手术放入脑部静脉。Simcran要拼明年应得到上市许可，帮助更较侪袂振动的病人应找回自主能力。公司新闻张淑芬报道。台南的安平为业者家己打造一个小型的海底世界，伫200平的空间内面有真侪无共品种的海洋生物，提供互民众免费来参观哦。咱嘛做伙来看卖。伫台南市的安平区，有业者引进各种海洋生物，打造出一个类似海底世界空间，提供民众免费参观。伫内面会当看到三脚牛仔、珊瑚、海马，阁有18种无共类型的海体。吸引真侪人来欣赏。今天有看到各式各样的鱼，还有水母，还有海马，然后觉得很特别。在安平这边成立这种海洋生物的这个推广，就是希望说大家多认识一下这些海洋生物，然后也是希望促进地方的观光啦。真侪人看到这古锥的海洋生物游来游去，拢感觉心情有较轻松。不过民众若想要伫厝内饲海洋生物，上好是要经过专业的评估。民众一般想要带回家饲养的话，先要看依居家的环境会不会过热。如果过热的话，是不是要搭配冷水机？那如果是养珊瑚类的，可能需要搭配蛋白机。对，我们都有配套措施，那可以供民众去选择。业者表示，未来有按算要扩大成立观光工厂，嘛会当透过海洋生物来带动安平区的观光。记者综合报道。移动编辑。
日本的食食咯是以海鲜也是肉为主，也毋过对一寡食菜外国人来讲哦，去日本要找餐厅是真歹找。当家有一间居酒屋，店里哦只卖素食。日本政府哦嘛甲一寡非政府的组织合作，甲餐厅来煮素食的菜。店内煎鸡肉看起来真平常，佮配合塔塔酱真够风味，人客讲加起来酥酥脆脆，感觉一万得咧，而且还有卖纤维感。啊，毋过这个物件全部拢是素的，煎鸡肉是黄豆仔做的。伫东京的这间伊萨卡亚真特别，因为伊是拢素食。Most of the other izakayas that are already there, they don't really have any options that cater to vegans or some other people with certain food restrictions. And so we really want to create a place where both people who are vegan and people who are not can come together and enjoy the food. 汤三角饭圆煎水饺看起来真简单，煎水饺也真济，而且佫会喷汁。来食人客讲，无感觉水饺是无歹，食起来就甲一般的煎水饺同款，也无菜色水饺的草味。不过，也希望日本的素食文化会愈来愈普遍。I would say distance-wise, there are few and far in between. So I think that's the difficulty of it. If there were restaurants on every block, I think that would be more accessible to people with my diet. 为扩大旅游业的发展，日本政府办研讨会，和主食专家甲餐厅头家总铺师开发替代菜色，取代用柴鱼片或者是猪骨汤做汤底。More and more people and also more and more companies are conscious about these topics. That's why it's happening and it's growing. 日本食素的人真少，只占人口4.5%左右。虽然政府或者是非政府组织团体拍拼推广素食，不过依然是较有挑战性。公司新闻新录配编辑。这两天哦，台湾各地是一份好天的天气，也毋过哦，过到了后就会落雷公雨，山区嘛有可能会落大雨。今仔日暗时西部山区嘛落淡薄仔雨，半暝到明仔载早起哦，云林以南的沿海地区嘛有机会会落雨。下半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5度。再来看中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29度，上悬33度。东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3度。外岛地区上低28度，上悬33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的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